大家好，我们是捷云汽车。那我们的影片都会关于这二手车相关的任何的知识，或者是收购新车的测评、拆解、用料，我们提供你很专业、很透明、很诚信的一个影片的内容。那我旁边这台车子，它是2001年的 Porsche Buster。我记得这是2.7的，看到它其实有蛮多的感触的。其实这台车呢，大概在2年前我们卖给消费者。保时捷这种车子，其实再加上它的年份比较旧，我不确定它是气冷还是水冷的。但是这车子我们在2年前卖出去了以后，隔了2个月，它的引擎就坏掉了。那坏掉了以后，我们也没有想那么多，我们回来做一个维修。那但是保时捷这个车子的料件非常的少，最后引擎也没办法用整修的方式来处理，我们叫了一颗外汇的引擎来更换，光等这个引擎就等了1年，再加上它后续的维修各方面的配合，直接讲它总共修了1年半，光引擎我们就修了28万，引擎修完了，因为已经等了1-2年了，它的大灯都雾化了。我们再把大灯抛光，这个大灯抛光8000块，16000了。Porsche 的 Buster 它有一个通病，它的这个后窗会老化。你看它这么亮，对不对？因为它换过了。你猜看这个多少钱？就这块塑胶，它重新的拆解缝制1万2。然后我们也换了压缩机、发电机，都差不多各1万多块。所以呢，这台车的成本已经来到16000、12000、28000、48000、28万，大约已经到35万的成本，怎么卖都是赔。那只是我们整修好了，但是问题又来了，现在它的底盘的避震器已经不行了，底盘的部分我们没有修到。这一次我们已经问了材料，我们找了 OZ 的碟盘，因为它避震器已经缺货了，我们只能找改装的避震器。轮胎也变形了，这一次又要再花个5万块。那我们等一下就去我们的协力厂商正生轮胎，去把这个更换的流程、底盘的避震器更换流程、轮胎定位这些东西全部做一次记录。这个维修的过程，我们就是请我们的甜甜去跟这个维修的内容去帮大家做介绍，好吧？我们往下看。师傅，所以全程前后车厢盖都要开灯。对，因为它前后的避震器都是一样的。然后后避震是在这个软顶的这个盖子后面里面嘛？对。那还是先以一般的角度下去做调整，不会做特别的改装角度。改装角度就是可能有些人会想要比较爬一点，基本上还是以原厂的角度下去做调整。师傅，所以现在是换碟盘、刹车皮跟避震嘛？对啊。
哇，师傅，这个避震的高度也差太多了吧？它原厂的避震器插到底的时候，它会插到这个坎，对，然后所以说要这样子比，还是稍微短一点点啦，但是其实并没有想象中差那么多这样。这看起来是短1到2指，对。然后所以原厂这段是露出来的嘛，然后我们这个就是不会露出来，它就是会漏比较少一点，就可能一小段那样。对。它这种是不是就算是那个所谓的鱼眼上舵？对，鱼眼上舵的好坏在哪里？好处就是它可以有很大的角度可以做调整，那坏处当然就是多一个锁点，就是不会像一体成型这么老实这样子。你说可能久了还是会多少会有点异音，对不对？对啊，它这样子它的角度就可以很随意的做调整。对啊，然后很符合车身啊。对。师傅，它这根连杆是连到车体里面的。对，可是我一般没有看过这一种，蛮特别它的。是鱼眼连杆，它属于像后面的缓冲。缓冲。哦，因为它的引擎太后面了，所以它会有这支连杆做一个缓冲。师傅，那种定位有什么要注意的吗？台湾的他们验车法规是以国产车为主啦。对，那欧洲车他们因为他们的比较趴，他们的轮胎比较趴，对，所以他必须要做一个东西叫做束角，那束角要做比较大，它验车就不容易过。哦，对，但是也不会造成瓷胎。对，这就是台湾法规跟欧洲车上面的比较矛盾的地方啦。所以就要验2次比较麻烦。对，就是调2次。对。好啊，好啊。我们来试驾这个更换完的这台 Porsche 的巴斯的这个车况。其实呢，在之前我开的时候，我感受到的是它的刹车力道几乎是让人感觉是非常非常弱的，然后这个整个的车子的动态是很不能信任的感觉，车子的动态就很浮，不管是我在开起来，或者是说我要稍微激烈一点的操驾，它的那个车子的感觉是有一点零零散散的感觉。那我们今天就是去北投的附近的山路，我们来稍微动一下。既然我们花了这么多钱，轮胎、避震、刹车碟盘、刹车皮，这所有的其实底盘组件该更换的都更换了。我们来试一下这个脱胎换骨之后的巴士的它的整个开起来的感觉跟表现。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往这条是北投往阳明山上的这条山路。那它在后段，前面这边是还好，后段呢会有一些像是金属的环。那我们就来实际的测试，也不说测试，体验它在巴士的这台车子它在山路上的反应。那毕竟这台车子它其实是一台我们算是短轴距，然后其实这个车子呢，我相信它在过弯中间是会
很灵动、很轻巧的，就像可能现在比较新一点的 N-5在路上的表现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因为它的车身的大小跟配重，毕竟这个车子的引擎是后置的。真的很不错的。那我们也把这个刹车、底盘、避震、轮胎都做更新了，不然，刚刚那样子，其实我们都是一直沿路大概60左右在过弯，过这种的低速的急速弯。其实你如果没有这样子的配套的话，这个车况的这些东西没有跟动的话，其实是很危险的。也是因为这样子，我们才敢这样做。好啦，这个车路试的部分就到这边咯。好啦，那我们刚刚也去把这个所有底盘件该更换的也做了一个整个的记录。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更换的金额，台装的这个避震器35000，这都是零件的成本。刹车碟盘前3300，后2900，然后刹车皮3100，后边2400，然后有一个感应线。轮胎我们用的是南港的轮胎，因为基本上其实南港的品质也是很不错的。它到18寸这么大的尺寸，它这一条轮胎只要3000多块而已，这也是我们选择它的原因。当然也有更便宜的可能是大陆的轮胎，可能会落在2500到2800。但是我还是觉得，既然它也是一台 Porsche 嘛，我们换一个台湾的品牌比较有保障的。然后总共它的更换的工资跟我们收了1万块。这些东西，拆装避震器、装刹车碟盘、换轮胎、定位，这整个工资1万块。也就是说，这台车子在底盘的部分，我们又花了7万多块。它的引擎的维修成本28万，这些灯组的抛光啊，这个敞篷的这些更换跟一些零组件、压缩机跟发电机，我计算过了。这台车包含我们收购的价格20多万，好像23万多。这台车子的成本已经带到75、6万，也就是说，其实你买这种老车真的要很有信仰。那倒过来，这台车子我们目前的店内售价只有43万8。当然，这中间这个引擎的部分，其实说真的，这让我们中间有一个很大的损失。不过这引擎已经换成是外汇的，它的状态应该是很不错的，所以。如果喜欢这台车的话，也欢迎你来我们公司赏车。那我们的地址是台北市北投区立贤路61号。那我们的服务专线是0917-435-209。那也请你们多支持我们的频道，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想要看什么样的车辆的内容，或者是你有什么建议，也帮我们留言。今天的这一集就到这边咯，谢谢大家。